这2天我们待的这边院子也开始动工了，等院墙全部都拉起来，两边院子就可以打通了。拖把和抹布现在被拴在另一边院子的门口，本来他们是在院子里散着的。有一次我跟小智去镇上吃饭，看到2只狗在别人桌子底下乞讨，那2只狗越看越眼熟，后来才知道他俩假装在院子里很乖不乱跑，实际上只要一到饭点他们就从围墙那个洞钻出去要饭，真太丢人了。主要是呢也怕他们吓到别人，所以就还是给他们拴起来了。因为之前他们一直在流浪嘛，然后我们养了一段时间才发现他们俩身上有疥螨，要经常带去打针治疗。疥螨不仅传染猫和狗，还会传染人，所以就给他们隔离在另一边的院子了。为了让他们快点康复，每天都会给他们喂这个赞乐的乳铁蛋白。他们家这个是澳洲进口的95%高浓度的乳铁蛋白，每1粒的添加量是335毫克，这个含量真的非常高了。大家如果有新到家的小猫小狗，或者是生病特别瘦的毛孩子，都可以给喂上，对免疫力的提升效果很好。炒炒现在也是一直在吃这个，正好呢跟大家说一下炒炒最近的情况。这段时间呢治疗效果还是很明显的，他的体重从之前刚住院的不到4斤，现在已经长到了7斤多了，整只猫的状态都好多了。不过它这个脖圈下面挡着的皮肤都被药物侵蚀得很严重，只能等停药以后再慢慢休养了。他是1月24号第一次住院的，到现在已经7个半月了。好在这么多努力都没有白费，小家伙很快就可以出院了。前2天我们把西院子这边的茶室给拆了，做成了一个大猫房，接下来就可以把毛孩子们都接过来了。干啥？你也要去啊？这个臭8条就爱凑热闹，一听说我们要出门就非得赖着让我们带上它。这些猫都在桌上等着准备搬家了。这是奶糖，短短，这边是藕活和雪糕，还有大壮。大壮这2天表现还可以，他要是不打架老实一点就不用关禁闭了。这边是大嗓门子，然后呢上面是厚脸皮子，然后这边是东东。这个臭东东他被关起来是因为他现在可欠了，老欺负别的猫。他以前乖巧都骗人的，一正式入职就变样了。下面这是厚脸孙子，厚脸孙子都是小夹子，一听说要搬家动力就很害怕。他这个口炎已经治了好几个月了，一直反反复复，真的很让人头疼。木木趴在猫爬架下，咋的啦？舍不得走啊？没事儿，大家都跟你一块儿哈，咱们都去新院子。木木后面躲了个胆小鬼凡凡，然后屋顶上还躲了个熊熊。臭猫，快点下来！屋里的猫都全部装完了，现在还差最后一只，我们要把瑶瑶也带去新院子。我是最后剪视频的时候才发现，那么大的草坪，唯独瑶瑶旁边长出了一根狗尾巴草，迎着风摇啊摇。也许这就是它最后的告别。瑶瑶最爱自由，新院子很大，足够让它肆意奔跑了。小胖会先留在这边的院子，等新院子装修好以后再把它接过去。家人都还住在这边，所以小流浪们也都能继续来蹭饭。把所有猫都装上车以后，我们才突然反应过来，把8条给拉了。一进屋他就开始骂人了。上车以后他就气得把头一直垂在座位下面不理我。其他的猫都很安静，唯独大嗓门子是真的对得起给他取的这个名字。别叫了！终于到了。东东他们的适应能力强，到了以后就啥事都没有。但是这几个小橘子都可胆小了，缩在树洞里不敢下来。橘猪对于他们来说就是吃起来就啥都忘了，所以我就赶紧给他们开饭了。这个蓝氏的乳鸽烘焙猫粮里面有91%的鲜肉含量，一包猫粮里面就有3只乳鸽，营养价值很高。它这个低温烘焙的甜甜圈颗粒干爽酥脆，适口性很好，还不用担心黑下巴。白猫的地位低，雪糕是最后一个才来吃饭，旁边呢还蹲了一个又怂又胖的大嗓门子。你礼貌吗？他的胖是因为之前口炎吃激素药导致的，减不下来，所以以后也只能安心当个煤气罐了。果然吃东西是最缓解情绪的，吃完以后他们就开始在猫屋里到处溜达了。新院子的装修还得一步一步来，等围墙都加高以后，就可以让他们在院子里玩了。自从上一次那个小骗子逃走以后，他就开始在小区里到处传消息，然后我的诱捕笼就再也没抓到过猫了。有一次我开车回家，发现地库里居然也有猫，我想着这地上地下他们的消息应该是不互通的，所以我就赶紧在小粉旁边也放了个诱捕笼，果然就抓到了一只橘白。但是这只橘白的脸，我是越看越觉得它眼熟。它跟厚脸皮子长得也太像了。厚脸皮子算是我们小区里最早的那批流浪猫了，所以啊，小区里的橘猫基本都和它有血缘关系。都是你以前干的好事，还想打我？哎，别熬了，明天就带你去嘎蛋。
这回也不熬了，一到医院一声不吭的。完事了，不疼吧？你等着吧。别哭了，不用手拉蛋吗？本来以为他出来就会赶紧逃走，结果他跑到爱心小屋后面瞪着我。说实话，我都有点慌了。厚脸皮子因为嘎蛋之仇，到现在都还打我，他就不知道会怎么报复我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的报复手段就是想把我吃穷。不管我啥时候进院子，他都在爱心小屋里面守着那个饭碗。你脸皮怎么那么厚啊？他这赖皮的劲儿跟当初的厚脸皮子简直是一模一样。再按他的辈分算算，干脆就叫他厚脸孙子吧。这几天郑州下雨降温，我怕他吃不饱会冷，还得专门到院子里给他加猫粮。因为我们俩的嘎蛋之仇，他吃我的粮是一点都不带心疼的。他在这边吃着，院里的其他猫都眼巴巴的在那望着，都在猪食槽这等着了。怎么这么饿呀？给他们吃的这个是麦麸梨的 buff 烘焙猫粮，麦麸梨大品牌，创新研发能力强，自有工厂。这个 buff 烘焙粮里有90%的生骨肉营养，高营养好吸收，适口性很好。他们在那边吃着，然后雪糕在这边嗷嗷叫，因为他腿短，然后又有洁癖。今天不是下雨了吗？他不想踩地上的脏水，所以就得给他抱过来才行。他们在这吃着呢，我一转头发现那个小骗子居然跑过来了。小骗子，个臭猫，还敢偷瞄我，该把伙食费给我结了。昨天下了一场雨，有一只小麻雀被淋湿了，掉到咱们院里了。啊，它咬我。找个盒子把它放起来，给它喂点吃的吧。喂点吃的让它养养吧。正愁着给它喂啥呢，我突然想起来，咱们院子外面就有一堆鸽子，可以去那边借点鸽子粮。找地方了，人鸽子粮都是自助的。大哥们，向你们借点粮哈。扫个码。鸽子粮的颗粒太大了，怕它噎着，我们就都给压碎了。它是咬我，它不是吃，它是咬我。光可着我手指头啃，可用劲了。吃掉了。哎呦，都飞我们家来了。啊？估计是把粮拿来喂麻雀，鸽子们不乐意了，全都飞到我们屋顶上来了。然后那只麻雀应该是怕被鸽子们报复，它毛干了以后屁滚尿流的就跑了。喂，大哥们，那麻雀已经走了。哎呦我的妈，这么多！剩下的鸽子粮放着也没有用，我就都拿回来喂它们了。大哥们，你们吃了我的粮，不能再到我们家屋顶上拉屎了哈！